暗恋桃花源当中呢，江冰流和云之凡的爱情故事是一直感染着很多的观众啊。3月25号晚上呢，这部话剧30周年的纪念版在上剧场进行了世界首演。老桃的扮演者唐从盛呢，提及父亲和剧中的主人公江冰流的类似经历是潸然泪下。我们居然在昆明不认识，跑到了上海来才认识。这么大的上海，要碰到还真不容易。暗恋讲述的是一出现代爱情悲剧，青年男女江冰柳和云之凡在上海因战乱相遇，也因战乱离散，随后两个人不约而同地逃到宝岛台湾，却彼此毫不知情，各自男婚女嫁多年，直到40年后才得以相见。但是此时的江冰柳已经徘徊在生命的边缘。虽然大家在看到暗恋这部江冰柳云之凡大家都掉眼泪哭了啊，但是在我这个年纪我来看的时候，我觉得其实有一种小小的温暖在心里面，因为40年之后他们还是见到面重逢了啊，起码他们还能够再握上那个双方的手。看了他们5个版本，看到暗恋那一段还是还心里头特别激动，因为我爸爸的背景跟这个故事张斌有点像。那很遗憾就是这个没有机会带爸爸看现场。常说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。在暗恋桃花源纪念版中饰演老桃的唐从盛，虽然祖籍河南，但是从小在台湾地区长大，一直住在眷村，见过身边许许多多的长辈，他们和暗恋的主人公有着几乎一模一样的背景故事。那我爸爸在河南老家其实是有一个老婆的，等于我那边有个大妈，还有一个哥哥。以前在看暗恋那个段就已经会很受不了，但现在这么近距离看，去年爸爸走了，所以会特别有感触，而且觉得能够演到这出戏是一个圆梦。这就是暗恋桃花源的魅力所在。你以为它只是一出普通的话剧，但它却能让欢笑与眼泪共存，成为话剧史上的里程碑之作，历经30年还是长久不衰。我觉得我还是会惊讶说到今天30年之后，我看这个戏我还是会笑，我还是会哭。我觉得它真的有它自己一种奇妙的一个力量，那这个力量也是我们当年30年前创作的时候就可以感觉到。我常常讲说，我觉得这个戏，不是我们那群人在写，是时代在写。记者在线上海独家采访报道。